你还在为找不到好用的音乐音效发愁吗？分享一个小技巧，教你如何正确使用 Final Cut Pro 无缝白嫖剪映音乐库。只需要2步操作。第一步，找到剪映本地音乐文件存放位置，影片、剪映 Pro、User Data、Cache、Music， 这就是剪映的本地音乐文件夹。右键制作替身，这个就是替身文件夹。接下来找到 Final Cut Pro 本地音乐文件夹，电脑 Macintosh HD， 资源库 Audio、Apple Loops、Apple、Final Cut Pro Sound Effect， 这就是 Final Cut Pro 本地音乐文件存放位置。将刚才制作的替身文件夹直接拖拽过来。第二步，打开剪映。例如我想使用这个音效，直接播放，它就会自动的下载到剪映本地音乐文件夹，同时这个音效文件也会无缝衔接到 Final Cut Pro 音效库。声音效果 Final Cut Pro 声音效果 Music， 这个文件夹其实就是刚才制作的剪映本地音乐文件夹替身，这样 Final Cut Pro 音效库就可以直接调用刚才剪映播放的音效，是不是很方便？那以后如果你再想使用其他音效，只要在剪映中播放一遍就可以了。这个方法音乐素材同样适用。